Hello，欢迎收听。今天呢，我们要来深入看看您提供的这份资料。这是一份关于台湾药学研讨会的报告，然后重点是放在那个越来越多人听到的生物制剂。这报告里面主要就是谈专家怎么看这些新药的安全啦、监测啦这些事。这些药听起来很厉害，对癌症啊、自体免疫疾病啊，好像是新希望。可是它又不像我们平常吃的普拿疼那么简单。听说结构、制造过程很复杂，所以风险也不太一样。所以我们今天的任务很简单，就是帮您从里面找出重点。开发这支药安全怎么考量？上市之后又是怎么盯着看有没有问题？还有这些监控到底怎么影响到我们的用药安全？好，那我们就直接开始吧。来，第一个问题，为什么生物制剂的安全需要特别拿出来谈呢？它跟我们比较熟的小分子药，像是普拿疼，到底根本上有什么不一样？这个问题很好。关键就是它的复杂性。你想想哦，生物制剂通常是很大的蛋白质分子，那结构跟制造过程就很精密，只要有一点点小变动，搞不好就会影响到它的品质、安全，甚至是效果。然后还有一个最特别的点，叫做免疫原性。免疫原性，但是什么东西啊？这听起来有点专业。白话一点讲嘛，就是你的身体可能会把这个生物制剂当成是外来的东西，然后呢？身体就会产生抗体去打它。哈？打它？那会怎样？这个不只可能引起过敏反应，有时候严重一点，甚至会让这个药失去效果，或者还可能产生其他跟免疫有关的副作用。比如说有些情况下会让病人贫血，这个在传统的小分子药物就比较少看到了。原来是这样，所以风险真的不太一样。那监测的方法肯定也要跟着进化咯。听起来好像药还没上市，还在实验室的时候就要开始把关咯。对，没错，在进入人体试验之前，一定要做临床前安全性评估。这个不像小分子药物，好像有一套比较固定的方法。生物制剂就要更有弹性，一个一个案子去看。目标就是要找出安全的起始剂量，还有预测一下可能会有什么毒性反应。除了我们传统会看的那个未观察到不良反应的最高剂量，就是 NOAEL。NOAEL，这个我知道，就是用到多高剂量还没看到副作用。来说，还要评估一个更敏感的指标，叫做预期最低生物效应剂量 Mabel， 那又是什么？听起来更复杂嘞。不会啦，你想想看 ，Mabel 就是去估计大概用多少剂量就会刚刚好开始引起身体最轻微的生物反应。这个对生物制剂特别重要，因为它可以帮助我们更早去预警，这个药会不会有潜在的过敏或是很强的免疫反应。了解了解，所以实验室阶段就要做这么多评估，但是实验室跟真实世界还是有差嘛。药品上市之后呢，这么多人用，监控要怎么做？上市后的安全监视，这个绝对是重点中的重点。很大一部分还是要靠第一线的医护人员，还有像您这样的使用者，帮忙通报药品不良反应，就是所谓的 ADR。我们把这些通报资料收集起来，才能够比较快地发现潜在的安全警讯。这里有一个非常实际的重点一定要提醒大家。是什么？因为生物制剂它对那个制造过程、运送、保存的条件都很敏感，所以不同批号或是不同厂商的产品，可能会有一点点不一样。所以啦，万一真的不幸发生不良反应，您在通报的时候，请务必提供商品名还有批号。商品名跟批号，这真的很重要，这样才能追查问题到底出在哪一批嘛。对，没错，这样才能有效去追溯、去厘清问题。这个提醒很实用不过除了这样被动等大家通报，有没有更主动一点的方法啊？有的。其实台湾已经推行超过10年了，叫做主动监控机制。这主要是利用我们的健保资料库，这种所谓的真实世界数据 （real world data），
哦，用健保资料库。对，用这些大数据来主动分析药品的风险，这就有点像是用大数据当侦探了，跟被动的通报是互相帮忙的。用真实世界数据来做侦探，听起来很厉害耶。那有没有实际的例子，看它发挥过什么作用？有哦，一个很有力的例子是关于一种叫做肿瘤坏死因子抑制剂 TNFi 的药物。TNFi， 那是什么药啊？哦，这是一类常用来治疗像风湿性关节炎这种自体免疫疾病的药啦，主要是抑制身体里面的发炎讯号。那时候就有研究，透过分析健保的大数据，发现，使用这类 TNFi 药物的病人，他们感染结核病，就是 TB 的风险，好像真的比较高哦。哇，用药跟结核病风险有关。对，这就是大数据侦探挖出来的。那发现这个之后，有带来什么改变吗？有啊，我们的食品药物管理署就是食药署啊，根据这个证据，在2012年的时候就公告了一个风险管理计划，要求医生在开 TNFi 之前，一定要帮病人做完整的结核病筛检评估。一定要筛检。对，而且就算是那种潜伏性感染，就是体内有结核菌但还没发病的，也要先治疗，才能开始用 TNFi。后来也有追踪研究去看，这个计划实施之后，病人发生结核病的比例，真的有下降。哦，所以这就证明了，从监测发现风险到实际去管理、去介入，是真的能提高用药安全的耶。没错，就是这样一个流程。这整个就串起来了，从数据发现问题，然后改变做法，真的能保障病人。那我想到一个问题，万一真的很不幸，还是发生了药物造成的损伤，那有补救的管道吗？这个也是大家很关心的。我们有药害救济这个制度，资料看起来啊，跟生物制剂相关的救济申请是有在增加的趋势了。不过也不是所有申请都会通过哦，大概不到一半可以拿到救济。不到一半，那为什么有些不会通过啊？比较常见的原因大概有几种，比如说发生的不良反应，其实这个药已知的、常见的、可以预期的副作用，像是有些标靶药物，例如那个艾司汀 bevacizumab， 本来就知道它可能会增加肠胃道穿孔的风险，这种可能就不会通过。或者是经过专家审议之后，认为这个不良反应跟药品的关联性不大。所以这也提醒我们了，用药其实没有100%零风险这回事。了解风险，管理风险，最终的目标还是希望从事后补救，慢慢走向事前预防。好的，我们这次深入探讨了生物制剂的安全监管。从您提供的这些资料看来，最重要的 take away， 我想应该是这样：生物制剂虽然是很厉害的医疗突破，但它们实在太复杂了，所以从一开始的开发到上市后的长期使用，都需要一套非常严谨而且要不断进化的安全监视系统。那这套系统是结合了实验室的评估，像我们使用者回报，记得要通报批号哦，还有运用真实世界大数据的主动分析，这样多管齐下，才能好好的评估跟管理风险。对，没错。最终的目标就是要确保这些创新的疗法带来的好处远远大于它潜在的风险，这样大家才能真的安心受益嘛。这次讨论让我们看到，对于我们吃进去、打进身体里的药物，这个监管有多么的严谨。这或许也引发一个问题，可以让您回去思考一下。当我们越来越依赖这些超级复杂，甚至为个人量身打造的生物制剂的时候，我们要怎么在拥抱医疗创新的同时，确保那些长期的，甚至是我们现在还想不到的安全性呢？或者，我们反过来想，了解了这些吃进体内的药有这么严格的把关之后，那对于那些我们平常涂在皮肤上，但同样会被身体吸收的产品，像是资料里面也有提到的那个 A 醇保养品，我们是不是也该用更审慎一点的眼光来评估它们长期的影响呢？这个问题就留给您慢慢思考了。